明日，我将迎娶东楚司命，是天帝天后亲自赐的婚。我们好好说话，你别骗我，也别吓我。也罢，那日我杀到魔界，魔族大尊拼尽性命要保住你。 宁愿用花容交换，让我带回天界。如此，即便你是凤凰，也无力为祸三界。上天有好生之德，留你性命也是善事，所以，我才没有杀你。就只是上天的好生之德？那我们流落妖精？ 你身负重伤，我们在茅草屋那些日子，那只不过是权宜之计，一些手段罢了。你把妄想当成是现实，亏你还是凤凰，在我看来，真是可笑，可怜。 谁曾写了永诀，赠我痴心字眼，前尘镜中重叠，落下远烛火入眠,只很眠。只恨难烧尽思念，徒用黑，依你眉间风雪，宿命差负袖间。 世事难全，生生世世重演，涅槃的眷。 支撑。 不要伤害他。我们做个交易。不要相信他。什么交易？你把花容给我，我好向天界复命。然后，你带着未知隐居魔界。 从此退出三界纷争。为什么？因为我要救魏执，她是我的妻子。